车吗？你还有什么瞒着我的？当时你家里跟介绍人提了几个要求，我都不太符合。比如呢？父母生前嫁给寇某，工作朝九晚五。这个什么要求？没事儿，我继续替你瞒着他们吧。那你对另一半有什么诉求吗？我希望你在受伤。以后一定是会遇到危险的，但越危险的地方，就越有机会。江寒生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保护好自己。